林先生在书写过程中出现头痛、咳嗽、呼吸困难、心跳加速及血压上升的情形，最有可能出现下列哪一种书写反应 ？A. 急性溶血反应 B. 循环过度负荷 C. 过敏反应 D. 书写相关的急性肺损伤。我们这里答案选 B，因为我们看到他有呼吸困难、咳嗽以及心跳加快和血压上升，这样几乎我们就可以确定他是这个循环过度负荷。因为循环过度负荷就是我们身体的血太多嘛，那血太多的话，容易让我们的心脏容易衰竭，然后心脏它的负荷太高，就会导致心衰竭，然后充血性心衰竭。那如果有心衰竭怎么样？它的呼吸会困难，会咳嗽，因为它会让我们的肺容易积血。然后心跳加快和血压上升也是因为我们的血变多了，所以我心跳要跳比较快啊，因为我心跳跳比较快，才可以让我们的血容易把全部打出去，要不然我们的心脏积太多血。那也是因为我们心脏太多血，我们需要用力打出去，这样血压就会上升。所以我们这题就是选这个 B，循环过度负荷。